这一集呢，我们会跟大家介绍棉花堡还有以弗所这两个地方，它是怎么形成的呢？这个泉水，给我这个文竹脑一点时间。这个泉水是碳酸氢钙。我现在身后这个就是菲利的墓，那这个菲利是传经的菲利，那圣经是这样形容他的。欢迎大家来到土耳其连载系列。这一集呢，我们会跟大家介绍棉花堡还有以弗所这两个地方。那这两个地方都是，这两个地方如果你不是自己开车，基本上到不了，搭大众运输是绝对到不了。所以呢，我们是跟 Booking.com 上面的团一起过来的，那它就是包车，然后包午餐、包导览、包司机。我们大概这个应该是3200吧，所以蛮推荐的。我们就去看景点吧。这个地方是他们的高中，然后也其实他们的体育馆啦。然后在东罗马帝国的时期，这个体育馆就是只给男生去。一开始只有做一些体育活动，但是后来呢，就是在罗马统治之后，他们开始上一些数学课，开始上一些其他课，所以它就变成有点像高中的感觉。所以现在就是介绍给男生用的高中。希腊原文是裸体的意思，所以他们进去这个学校都要保持裸体。非常有特色，那个应该就是剧场了，大家可以去看看。OK， 现在这个地方就是棉花堡，是非常有名的，在西加波利这个地方，你来一定会经过，或是你来土耳其，基本上旅行社都会带你来这边，因为它真的太漂亮了。但是呢，你看这整座白色的地方啊，是4000年累积而成的，它是怎么形成的呢？这个泉水，给我这个文竹脑一点时间，这个泉水是碳酸氢钙。这个泉水是碳酸氢钙，它在流出的时候就掺杂着石灰，所以它经过冷却沉积之后呢，就变成石灰岩，就才会有这整个白色的景况。那现在呢，因为你知道这4000年，如果这个泉水一直涌出，它是会沉淀累积，它会一直涨。那对于下面的这个城市就会很危险，所以呢，他们就把这个泉水改了流向，把它引导到其他地方去。所以现在呢，开放的区域，你看这满满的企鹅，就是只开放10%，它只让这个10% 的泉水在这个地方流动。那照理来说，它应该要是蓝色的，像照片这样。但是呢，为什么现在看到是灰灰的？因为这些沉积的石灰呢，在人们就是踩来踩去搅动之后就变灰色的。但是其实它平常是很好看的。导游说，如果冬天来是完全没有人，所以如果大家想要看这个棉堡的景色，可以冬天来。西加波利这个地方呢，在公元前133世纪被罗马帝国统治，所以这个地方是一个罗马城镇。现在在我身后的这个是罗马澡堂，在公元2世纪的时候建造的，然后现在呢，变成了一个博物馆，现在就带大家去看。在这个澡堂里面有非常多的雕像。那现在这一座呢，我看它的牌饰，它写的是哈德兰皇帝。没记错的话，这个皇帝是不是迫害了很多基督徒？在这个博物馆分成3个部分，刚进去的这个里面有很多雕像，现在我们要进去的这个也是跟一些研究有关的，我们进去看吧。在刚刚这个第2个房间，很多考古挖出来的东西，包含它也解释了这整个考古遗址这个罗马澡堂的构造是什么，它的架构如何进去的，这样它如何建造的。你除了看到这个构造以外，它还出土了很多陶器或者是项链、钱币，那当时候的人使用的考古挖出来的东西。
现在我们要去看这个博物馆第3个馆，第3个 section 是跟这个城市的剧院有关的。第3区呢，就是针对这个罗马剧院里面挖出来的东西，里面有非常多的雕像。这些雕像都在讲什么呢？就在讲希腊神的故事。所以里面有一个雕像是波塞顿的儿子，然后有一个雕像是在希腊神话当中有发生一场战争，然后他们打败了巨人等等等。雕像其实保存的蛮完整的。这个博物馆不大，然后3个区域，推荐大家一定要来看，因为在罗马剧场有发现2个雕像，其实是在其中一个考古遗址，就是在这个区域里面的罗马剧场，他们从那边搬到这里的。所以如果你有来的话，这个博物馆才可以看到一些需要看到的东西。大家这里面呢有一个古池，然后以前就是有人在这边盖饭店啦，然后把这个古池作为他们饭店的一部分。后来为了考古的缘故，所以现在这个古池就是变成游泳池，然后开放大家可以进来游泳。340块里拉，你就可以到这个碳酸氢钙这边来游泳。那这个水温大概是36度，所以有点温泉，然后大家可以来这边游泳。我们刚从那边上来，然后这边经过的就是阿波罗神庙。那在这个阿波罗神庙的前面，等一下拍给大家看是洁净的池子，就是不管在哪个信仰，你如果进到圣殿之前都要先洁净。好，现在后面这个就是进阿波罗神殿，如果你要洁净的话，这边就有一个水池，它的设计是一个 U 型的设计，看到中间那里。所以在人们进入神殿，从另外一侧进入神殿的时候，他们就要先洁净自己，然后才可以进到圣所里面。那从这边会比较好看，是整个阿波罗神殿的雏形，可以看到那边边界，然后到这边围起来一个方形，那入口会在那里。在刚刚看到的这一侧的另外一边，躺了很多柱子，都是在这个地方发现是阿波罗神庙的，但是因为他们不知道原本应该哪个怎么拼了，所以就全部都放在这边。Yay! This is our tour guide. If you want to come to Izmir to have some tour, go find her. I will leave her contact down below. Hello, it's Ezgi. Nice to meet you all. 通往地下世界入口，这个呢，你们看到大家那个小洞，就是就是这个地方会跑出有毒气体 carbon dioxide。我再查一下中文叫什么，告诉大家。那这个有毒气体呢，就是大概有9%的浓度，所以一般的人吸1分钟就会过世，就直接原地死亡。所以当初的人呢，给他了一个神话的概念，所以人们就以为这个地方是通往冥界入口，因为你在这个地方待超过1分钟，你就会过世。这样，这个呢上面看到的雕像就是冥王黑帝斯的雕像，然后旁边的这个拱门还有这边都是从公元1世纪就留到现在的。刚刚大家看到温泉涌出的这个地方，涌出来的是就是接近100度，所以你可以看到那个泉水近乎要沸腾，但是它流到我们刚刚看到那边可以游泳的地方是36度左右。那为什么这个温泉它出来之后呢，到那边36度？因为它从这个温泉口流经石涧，是叫石涧吗？反正就是流经地底下，就是降温了之后出来变成36度的温水。这就是为什么在启示录讲到老底嘉教会像温水一样不冷也不热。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是罗马剧场，总共可以容纳14000个人。为什么这个数字呢？因为在当时候这个城镇有2万人，大约2万人的人口，所以他们在盖这个剧院的时候，就是设计容量是1半的人口，但是他加了4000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边刚刚说这个温泉，人们相信有疗愈的作用，所以这边变成一个健康中心、疗愈中心，大家就会来这边，很多观光客，所以他们就加了4000这个数字，让这个剧院可以容纳14000人。舞台14000的观众席，那大家看到中间那个圆形的那个呢，是罗马剧院的特色，是有别于希腊剧院不一样的。那个是拿来干嘛的呢？那个就是让皇室可以在那个地方第一现场看到剧，看到这个秀，但同时它不是只有秀，很多时候在中间是拿来处刑用的，
就是他们会让人在里面跟动物搏斗。所以很多的基督徒也是这样被迫害的，特别是在刚讲这个哈德兰皇帝的时期，基督徒被迫害，一直到君士坦丁把整个罗马帝国变成基督教为国教的时候，才改变这个现况。刚忘了告诉大家，这地区是1950年才开始考古的，在考古之前，这整座是一个山丘，它是被挖出来的，当然可以很清楚地看见轮廓。然后，所以考古的过程就是把被地震震碎之后的各个石头再放回原位，才会是现在的样子。我们现在要前往的是菲利殉道的地方，听导游说这边是没有太考古证实说菲利真的死在这，但是有一个皇帝他是异教，好难解释哦，反正就是有一个人想要杀他啦，然后他下令要杀了菲利。据说是在这个城市，所以人们才会以为菲利是在这边殉道的。但是后来信基督教的一个皇帝才帮菲利盖了教堂，盖了一个纪念碑在这个地方。我们现在走的地方就是古时候的道路，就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道路非常的古。那从剧院那边走过来，大概还要再走个15分钟左右，如果你脚程快，可能20分钟。你要爬到上面那个地方，才是菲利殉道的纪念碑。我现在身后这个就是菲利的墓，那这个菲利是传福音的菲利，那圣经是这样形容他的。所以后来的人在菲利殉道后，就这边盖了一个教堂，这个教堂是用大理石跟石灰岩盖出来的。所以你看，刚刚这整个方形都是教堂的地方，那菲利的墓就在教堂里面。看到我身后的这个柱子，它就是大理石做成的。这个地方的资料非常的少，也没有太多考古的证实，但就是这个地方呢，也是后来许多的信徒愿意来朝圣的地方，所以就一直到现在。所以大家看这边的大理石雕刻上面都还有十字架的符号，所以你可以想象，这个传福音的菲利在当时候也是受人尊敬的，不然不会这么多人愿意来朝圣，甚至是为他盖一个坟墓，还有纪念教堂。现在中午我们来到这个行程带我们要吃午餐的地方，吃的是 buffet， 但是喝的要自己付钱。光看这个外观，应该就对啊，应该就感觉蛮厉害的了。这个行程感觉就有值了。大家知道在观光区吃饭大概都要380起跳，这个价钱有点是不知道，我觉得土耳其自己人应该都不会吃。值得。吃完了拍给大家看。对，刚有鸡腿，有饭，有意大利面，还有很多沙拉。这个行程的最后一站就是带大家来买商品，通常是观光团必经行程。这边就是很多各式各样的石头。简单来说，还是推荐大家啦，就是这个行程除了这个 part 以外，就是必经之路嘛，大家知道的。但是从包车到吃午餐，还有整个行程，包含导览跟司机，以我们这种小团来说，不是开车的，是蛮推荐的。我们在 Booking.com 上面订的，推荐大家等一下回家去超市买果汁喝，要买饮料，买冰吃。我感觉我已经黑了一个色号了。明天还有以弗所，听说以弗所要看的东西更多，所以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我们现在在加拿大北边，这满满的积雪，给大家看满满的企鹅。